你为什么看见我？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小推。小推啊、哦。你叫什么名字，哥哥？我叫小林。啊？小林。小林。对。小林你好，你从哪里来的？我台湾。台湾。哦，你好，台湾的帅哥，我可以跟你开个交吗？好啊。好啊，那你再带我这边呢、啊？这边的左边。哦，左边了。对。左边了。耶。耶。你现在跟三个垃圾桶拍照啊？太棒了。你有跟个垃圾桶拍照吗？没有。没有，这是第一次。啊，太好了。好可爱哦。我可爱吗？嗯，可爱。嗯，那你可以扒我一个吗？扒我一个不是打我。好吧。对。打我。啊，开玩笑啊。